上车，放心，不是黑车。 小兄弟，你这是要去哪儿啊？你爸妈知道你出来吗？知道啊。你也听他们的歌？ 还见过他们本人呢，真的假的？在哪儿啊？他们在我当地酒吧里驻唱过吧。嘿，这好哎，又能打工挣钱，还能听自己喜欢的歌。你这么不接电话啊？反正。 他们也根本不在乎我去哪儿。接啊！不接！不接我进来！你谁呀你？跟你有什么关系？你现在不接，以后就再也不到了。我要下车。最后一次机会了。什么？给你爸打电话。打。小盛，大晚上你在哪儿呢？怎么打你电话也不接？你说话呀。我被绑架了。哎，愣着干嘛？下车。 你怎么知道我家住这儿？